啊，我们净宗用什么方法修定？用阿弥陀佛修定，念头才起，阿弥陀佛把它压住，让念头不起。啊，不起念则已，起念皆是阿弥陀佛，这叫念佛三昧。啊，我们真正把念头止于阿弥陀佛，啊，止于至善的，至善就是阿弥陀佛，没有比阿弥陀佛更善的了。啊，这个方法呢，我们一般人都做得到啊。啊，如果说没有念头，这很难的。啊，我们试验试验，不说别人，说自己。啊，试验几年，试验几十年都不成功，还是一个念头接着一个念头，前念灭了，后念又生了。啊，最后不得已遇到这个法门，这个法门行，他叫以一念止一切念。阿弥陀佛是个念头啊，只许可这一念，把其他的念头统统放下。到极乐世界之后，再把这个念头灭掉。八万四千法门，在现前就要把一切念头灭掉，这个分量非常难啊，根本不许你有念啊。念佛这个法门准许你有一念，用一念止一切念。我们用这个方法觉得可以做到啊，那么我们就守住这个方法，决定不能更换。这一个方法用到底就成功了啊，用到底决定生极乐世界啊，阿弥陀佛来接引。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我们再把功夫向上提升，真正契入大涅槃境界，那就是发心即然，即而成照了。发心即然是体，啊，体是定，清净平等。观是照，啊，我们经体后头有个字，觉就是照，啊，没有一样不明了啊，啊，空间变法界虚空界，没有边际，啊，时间，过去无量劫。未来无量劫，你没有不知道的，没有不明了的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即而常照，啊，即是清净平等，啊，清净是阿罗汉的即，平等是菩萨的即，啊，即而常照。照是它起作用，照是明了，照就是张家大师教给我们的看破啊，止就是放下，放下万缘啊，为什么呢？自信是空寂的，
自性有，真有，它是一切万法的本体，但是它没有现象。自性不是物质现象，不是精神现象，也不是自然现象。换一句话说，我们根本没有办法语言道。不是物质，眼耳鼻舌身缘不到，不是精神，不是自然现象，我们的意识也缘不到，意识莫那识阿赖耶都缘不到，不得已呢用一个字去形容它，叫空。但是这个空不是无，不是没有，因为没有三种现象，我们缘不到，用空来表代表。因为他遇到缘呢，能生万法。我们的宇宙是他变现出来的。佛法里面讲，法界虚空界。是自性变现出来的。法界虚空界里面所有一切法通通是自性变的。所以不能说它无。但是自性空寂又不能说它有。大乘经佛告诉我们，立四句绝不废。你才能体会得到，这个四句就是有、空、亦有、亦空、非有、非空，这四句。这四句不能形容自性，也就是法性，不能形容。你全都说错了。所以说开口便错，动念皆拐。你要是想它，它是个什么样子，你想这个念头才动，错了。开口错了。所以说不可思议，不能思，就是你不能想，你也不能说。意是议论之说，没有法子形容，没有法子是能说出来。它真有，它真存在，它是一切法的本体，一切法从它而现。比喻都无法比得出相似的。